常。此外，在他的体内检测出大量的酒精和药物残留，但最奇怪的是，在他手上发现了几处并不像是坠机留下的淤伤。经过基美的母亲确认，此前发现的空手提箱正是女儿的，并且坦言女儿一直都患有抑郁症，但正因此她也有了步步高升的机会。因为往往抑郁的患者对一些秘密都会守口如瓶。飞机的残骸已经基本收集完成，但仍然没有发现杀死飞行员的子弹遗迹，反倒是在飞机舱门的插销上发现了被人为打磨过的痕迹。而舱门的脱落同样会造成严重的空难，这也可能就是基美的遗体为何会独自坠落那么远的原因。所以这难道是有人故意为之的报复行为？他们随即找来了飞机的维护人员。面对瑞修的质问，维修员起初表现得非常反感不配合，但面对模拟比对后的铁证，他承认自己是对插销动过手脚，但那也只是为了把它更容易地安装上去。自己和这家公司并没有公司恩怨，没有理由去制造谋杀。况且只要飞机不飞行超过3万英尺，完全